关心学生的抗议服贸活动啊，出现了不少感人的歌曲，像艺人陈明章连日在现场演唱《流浪到淡水》，帮学生打气。在立法院里面，更有学生大声的唱着《美丽岛》，振奋士气。还有人把歌剧《悲惨世界》的《One Day More》改编成了反服贸黑幕之歌，从网络上面来凝聚大家的士气。One Home More， 为咱的土地来打拼，为咱的命运同齐行，请你做伙来大声喊，咱的未来家己看。欢乐无，请你来吃坐做伙，咱的快乐就拿来拿做。欢乐无，只要咱这心搁团结，咱的希望就永远。多是这个政府的无能所造成的，而不是个人的无能所造成的。保卫民主，可以在我们今天。我们这里有勇敢的人民，筚路蓝缕一起山林。我们这。让我们给自己一个掌声。